这里太漂亮了。你们一定要先上网买票，不然会很慢哦。一定一定。链接我等下会放在下面那边。哇，今天的神山很美呀、哇，我们很久没有试过来到这里是这么清的，就是哦，这很像我们玩 game 的那种的。就是养牛的这边，这很像新的哦，上次有这样子没？是哦，有一次我们有拍到，但是它的花，它花好像有点不一样。那时候没有花，有石头，没有花。现在是现在有花了，美美的现在。到了，我们跑在很远，因为太多车了。我们终于走上来了，里面好多人啊，人山人海啊。Hello， 我是 Grace Farm， 是 Happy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德沙，但是后悔了。现在是马来人年初二，然后呢，这里是超级人山人海，请你们看一下。你看啊，我们走了大概10分钟走进来了，然后我们看到卖雪糕的地方大概要排一个半个小时，哪里可能啊啊？2个钟都排不到你、啊。然后你看一下这里的人，非常多人啊 ！Oh my god！ 本来还想买雪糕吃，结果那些人多到太多人排队了。好没有？算了吧，买不到雪糕吃，就这样。这经典的拍照景点太多人，我们就不拍了。你悠闲的牛的家，风平浪静。啊牛嘞？阿牛可能在挤牛奶。啊，神山在这里，哇，超美的。哎呀，快点！晒死！我们还没有买到雪糕哦。我们要去买雪糕，但是雪糕那边太多人了，现在我们进来。这边是卖有个跟去看有什么东西卖。卖牛奶跟优格罢了，什么没有。还有cheese啊，买了，都来了。来呀！这边有披萨，不贵啊，才4块钱一片。买啦！这边有 hot dog sausage， 买一个来吃啊。还有一个什么 beef pie。现在买披萨，怎么样哦？看一下。那个 cheese 粘在里面了。哦，GG 了。你很饿咩？好不好吃的？4块钱罢了，便宜啊。还 OK 啦。还 OK 啦。这边有卖礼品的店。这边是看挤牛奶的地方，但是现在还没有牛，它有时间的。里面是这样子的咯。现在我们要出去外面那边喂牛奶，要经过这个地方，就是把你的鞋子洗干净一下，不要带细菌进去。那些牛今天应该吃到很饱，好多人喂它。在这边买牛奶跟草，还好啊，没有起价。今天的牛很饱。啊，多少人不是这样？只有草是吧？他讲。他讲他饱了。喂太饱了那个牛。这边哦。这个好像还要吃。他讲他饱了。他讲很饱啊。他很饱了。太多人给了。你可以配音给他。牛牛，你今天很好生意哦。
你是吃太饱哦？你看我的肚子多圆。没有，这种都傻的。好了，到你喂了，终于过来吃你的草了。怎样摸起来的手感跟狗一样吗？没有，这个很硬很粗。很硬很粗啦，不好摸的。它的眼睛很大，大牛眼。哎呀，你看孤寒到死，一次给我半条。哎，拍个封面来，1、2、3，笑。OK。你看没有草啊，这都是它不要。好了。这里很晒，而且今天一点都不冷，很热。深山很清楚，牛很饱，人很多，草很绿，天很蓝，就这样。虽然这里很多人，可是这里拍照真的是超级美的。Grace Farm 沙巴古晋来的朋友，我们是 Grace Farm 沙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遇到观众了。Hello， 观众欢迎你们，谢谢，很高兴看到你们。我们在出的时候也是要消毒，进的时候也是要消毒。踏一下，洗下鞋子。啊，这里太漂亮了！有风来的时候凉凉还是很舒服的，没有风的时候还是很热。拍 MV 了吧？这边是啊，来一个。唱首歌来听一下。涼風輕輕吹，涼風輕輕吹，到前進了我衣襟。好了，这个影片就到这里了，谢謝收看。今天有遇到觀眾啊，今天很多人很熱，但是風吹來是涼涼的，好舒服。我們這次的德沙農場就是這樣了啦。OK， 拜拜。我们现在到了 Paris Residence， 然后要2点才能 check in。我们现在就在这里吃 cake， 吃雪糕。哎，没有吃 cake， 因为我们自己还有 cake。等 ice cream 等了20分钟没有到我们，然后就拿了一堆零食出来吃。你看，这个多少钱一杯啊？7块呀，7块钱一杯呀，好不好吃的？好吃吗？冰？好吃啊！这次我们就是住完前面这里跟这里2间一起住，800块。今天是马来人的大年初2，好多人。还没有 room tour， 这里是我们的客厅，已经放满东西了。然后有一个很小的椅子，这里有电视机，有雪柜，有饭包，小小的厨房，厕所，楼下的床，然后还有一个大的窗口。哇，这个就是那个魔镜啊，魔镜，谁是世界上最美丽的人？这边有2个单人床。这
这边有一个双人床，上面呢。哦，这样子的啊。哦，惨了，来救我！很热啊，楼上。下午5点起火，准备 barbecue 的肉，羊扒。燒雞嘢我中意食。哇，美不美哦？燒到的雞，燒到手都要燶了。早安 ，Day 3，今天要回了我们的早餐。好了，我们的3天2夜 trip 就这样结束了，拜拜，谢谢收看，拜拜。谁要去滚达山的，请上车，然后滚达山。这边有一个溜滑梯呀、对，耶，包巴萨。